下去之前先确认有没有怪。很好，没事。Nothing， 好不好？没事，不要自己吓自己。OK。我很久没开了，我蛮常开的啊。你可能都比较没有空看吧，没有关系啦。刚刚怪叫，怪的叫声是不是在前面那边？离线，等一下，等等，我觉得前面非常的危险。我的危机探测器在告诉我前方非常的危险。以我玩了那么多恐怖游戏的经验，先把凯瑟琳嘟上去啊。Good sign. The Dunbat was our best shot. I was really banking on this to work. Come on, we can't quit now. There's got to be another way. How do you think you did it? How did the team get the Ark down the abyss in the first place? If they didn't use the Dunbat, the only other way would be the climber at Omicron. It's like an elevator which supposedly reaches all the way down. 奥米克隆不是又在很后面的基地了吗？ We go to Omicron and take the elevator. Oh.又要走到更远的地方了。所以我现所以我现在还要换动力服才可以下潜啊。这什么？嘟进去。我看到什么都想嘟。哎、欸，这个是2100年的主机哎、欸，未来版的主机哎、欸，超高科技的，约 43.75%。896TB 的内存已损毁，需要模拟重构。检测到内存崩溃，请减少内存占用。多少啊？哇，多了将近800多TB 耶、欸！我知道怎么减啊？终止方舟，不做更多扫描。想要前往但还未接受扫描的人。第一次扫描已经两个月了，已经无法赢回刚开始所有的人的支持。凯瑟琳博士只是想做些挽救，我就说了嘛，对不对？凯瑟琳他这个方案只是在世界末日中，我跟你讲，就像之前那个北市市长柯P说的啊，就是说你现在觉得我这个方法是烂方法，那你提出一个比这个还要更好的方案啊，如果没有的话，那我现在这个浪方案就是最好的方案这样子。其实凯瑟琳博士他的意思也是这样子，你在世界末日中没有人可以提出一个有用的方可以让人类继续续存的方式啊。那他提出的唯一这个方舟的计划、啊、他说的 Project Ark， 他就是唯一的方案啊。啊，你不接受的话你就是死亡而已啊，对不对？那这唯一的烂方案就是唯一可以让人类用另一种形体去续存的方式。那你不接受的话，那就等待的就只有死亡啊。那你接受了，还要在那边唧唧歪歪，对不对？这些人哦，到底是我们现在在那个西塔啦，凯瑟琳要我们去奥米克隆啦，这里。又要调查问卷，调查问卷，我看一下，员工继续他的职责。方舟是迈向人类拯救人类最有道理的一步，需要用尽时间和资源来完成。嗯，我不知道该怎么点欸，这个东西。好了，点同意好了。7点要抽紫薯，不怎么期待。
我不知道哎、欸，紫薯这种东西，我从以前进大学到毕业之后，从来没联络过的。每名乘客接受驾驶电机舱，生理不适再严重，对于拯救来说也微不足道，不同意。我觉得方舟需要离开地球进入太空，非常同意。地球不能生存了，一定要到太空寻找下一个机会啊！我觉得如果我们要摆脱疾病和必死的躯壳，意思就是说人类这个皮囊啊，这个臭皮囊，我们将面临失去人性的危险。没错，非常同意。因为你只是电脑中的其中一个数据而已。我觉得即便一组劣等的人造人类也会对社会有益，这个也不能这样讲，这只是方舟计划的另一种选择方案而已啊。啊，点同意好了，反正这个点应该不会影响到剧情啊。哦，这个是其他玩这个游戏的人所做的投票啦。哇，大家跟我的意见其实都没有说很近欸，大家都有自己的想法欸，其实蛮有趣的啦。每个人在这个游戏中玩这些游戏的人，他们都有自己的想法，对于人的定义这种东西，道德观啊什么的。这是密码吧？准备方舟计划，这个有翻译啦。使用信号发射器预热方舟。这是什么？这是什么？使用前的使用守则。哦，这个是他们的最后的那些工作人员啊。凯瑟琳是最右边那个啦 ，CC 那个 Catherine CC 有没有看到？我用这个角度可能看得比较清楚。其实还蛮漂亮的啊。哎，来自他刚刚我们有看他的故事嘛？他是台湾人欸，台湾台北欸，那很超酷的，酷酷酷酷。这个要这是什么？ The Ark doesn't even look that bulky. This is gonna be easy. 对啦，这个就是方舟计划的那个方舟啊，把人类的那个数据都存在这里面啊，然后发射到太空啊。啊，所以我们现在是怎样？发射到太空？What's this thing? That's just a compound examiner. Clark uses it to investigate structural integrity in payload frameworks. Of course. Could you fit inside it? If I knew what you were made of, it would be a hell of a lot easier to figure out how to get you on the Ark. Give it a try. Bit of a tight fit. Can you reach the on switch?这个是什么 X 光线扫描吗 ？Radiation。Nice to me. The Cortex chip is good news. That means we can transfer your mind to the Ark with a pilot seat. Kath, I'm half a dead person. Yes, it makes sense. Think about it. All those simplistic minds we've run into, just reviving a dead person doesn't seem to work that well. A robot body seems to make people a bit unreliable. You are the best of both worlds, a sound mind and a sound body.
Sort of. I understand the concept, but I don't know the specifics. I really wish we could figure out how the scan data is formulated and processed.除了 basic 跟 soft， 其他都点起来。这样，然后 river 跟 human 河跟人都点。这样子 ，soft 跟 basic 不要点，然后 river 这个。还有一个在哪里？啊，有了，这样子，对象三个，然后这样子，哦，这个超难的，还好我直接偷看答案，爽。Try looking at dummy scan. Shouldn't be that difficult. I just want to make sure I understand how the scan data is formulated before we start messing around with the real arc. Run the simulation and then hit pause while the code is running. It'll give me a cross section of the process. 上传。Better not use real data.I don't want to repeat what we did to Brandon. Second that. 所以要用什么空白的上传？模拟，开始模拟，暂停模拟。Need to pause while the dummy is loaded. Otherwise, I can't know if it's working or not. Resource.读取速度，所以这个要怎样等他跑好？等他跑好之前，我要来这边玩就对了。这个是等下拿来读什么用的啊？一定是，感觉就是拿来不知道插什么用的。No, try again. The dummy needs to be loaded when you pause. 我暂停模拟的时候，必须是加载完成的时候。哦，这样子。Yes, of course. So precise, so perfect. Nothing like admiring your own work. What? Oh, right. 所以现在嘞 ？Can we go to Omicron and get my new suit now? Yeah, we should get going. Want to bring this arc as a backup? No, that wouldn't work. This is just a prototype. Good. I prefer to travel light. Let's go. Don't forget to take me with you.这个只是模拟器，所以真的方舟在其他地方啊。所以它只是在模拟方舟里面的样子跟状态而已。弯腰弯腰弯腰，除臭，帮我除一下腋下的臭味。记录了。我觉得有点不太妙哦。他刚说坐电梯就可以下去了，对不对？他这里明明坐电梯就可以下去，要记录一定是发生什么事情。这里还爆多房间的啊。有怪啊！果然，我就知道，谁把这个弄坏了？给我出来！啊，怪是不是从这个玻璃门来的？Don't worry about it. The stairs are blocked, and I killed the elevator. Pull the connector chip from the lock. Fine. That means you're
are stuck as well. Only way to keep you guys safe. Take the shuttle, go to Omicron. God damn it, Juan. You just have to be a hero, you bastard. Good luck, sir. Tell Alice I love her. 哇，当时那一只怪也在追他们呐、啊。安全性错误，请插入晶片。Looks like a part is missing. 不是吧？我搭电梯，我搭电梯，我还要晶片？蹲着，蹲着。赶快躲，赶快躲！没事吧？没事吧？没事，我要站起来了哦。剩余资源过载门锁，以上锁啊，这个是刚刚那个玻璃敲不破的那一间呐、啊。啊，后来了。没事没事，继续。所以我要把不重要的地方锁起来。储藏室，啊，会议室刚刚我那一间嘛，那间锁起来。储藏室。这样我就可以进去了嘛，对不对？啊，布兰登忘啦，死在这边啦。他原本也是要逃出去的，结果没逃出去。卡片给我啊！抓那么紧。再见，蠢蛋！我要搭电梯离开这里了。Now what? I need to format the chip. 更新金哦！天哪！我要回去另外一个房间更新更新。哈哈！天哪！他就站在外面，我知道怎么办啦、啊、我现在后面就有晶片卡，我嘟进去更新密码，我就可以搭电梯离开了。哦，刚超绝望的，我晶片卡放到电梯上，他告诉我我还要回来更新。走了吗？走了，走了，走了，走了！快点啊！更新了，对吧？没错吧？那只怪超快的，它一直跟着我的屁股在走、欸，哎，它绕过来拦截我了。哈哈，哎，这 AI 判定也是反应也太快了吧？它刚刚跟着我的屁股走，我原本想说绕一圈，哦，逆时针，它也跟着我逆时针绕开，绕开，然后我想说好，我就这样绕开它，然后前往电梯，结果没有，它想到。
他逆时针走到一半，然后就顺时针又走回来。走了没？走了没？看，怎么又过来了？What the fuck? 我跟你讲，等我离开这边，我就会成为全世界最强的压轴王，从头到尾都蹲着，小腿肌一定超结实的。不要叫啦，我不在这边。他在我三点钟方向。跑步爆冲很快吗？很快，他们爆冲速度都超快的，而且你只要站起来用跑的，马上就有声音，他就会过来了。这个游戏就像失忆症啊，你只能躲啦。可是跟失忆症不一样的点是，你死过一次之后怪就会消失，可是这个怪不会。啊，过去了。这里的怪它只会，你只会重生，然后血越来越少，然后怪还是会一直在。快点，嘟上去啊！听到了没？我才把门打开，他，要关起来，他就马上冲过来了。今天在这一层，短短一个电梯门口，跟我刚刚进到方舟模拟的那个小房间，它算是一个 U 字形 ，UVU 字形的一个连接口而已，压迫感也太大了吧！我不会等一下下去哟。等我一下，把冷气关。我原本想说，我等我下到下面，我就做个段落。啊，有楼梯。What the？ 摔下来了，啊不就还好，主角是机器人。啊，这个是电梯最底层啊！他们这种电梯最底层怎么没有那种缓冲的弹簧啊？我才离开一个恐怖的地方，我又来到一个恐怖的地方。电梯，太棒了！好啦，差不多了啦。我今天收嘛，现在。要六点了，我已经玩了将近五个小时多了，我做个段落了啦，好不好？我这样比较好剪，而且人哦，一天恐怖游戏上值的累积那个剂量条是有限的，我今天连续五个小时都尬在这个收麻上，已经够了吧？大家觉得如何？我觉得可以，我觉得今天已经功德圆满了，我想停在这边。好不好？